非接触式转速计使用教学。打开电池盖，装入电池并锁紧。1. 短按中间键开机。2. 短按右键为背光开关。3. 短按左键切换数值 ，Max 为最大值 ，Min 为最小值 ，Last 为最后值 ，Average 为平均值 ，RPM 为旋转速度。4. 长按中间键启动雷射光，剪一小段反光贴纸，贴在扇叶上。开机后长按中间键，按住后即出现雷射光。开启风扇，将雷射光对准贴纸，右上角出现符号为测量中，转速越快数值越高。测量完成后放开按键，短按左键查看测量结果。